此次康康继续来看到做鸡卵糕，嘛会当名声烫死海出名规世界，互世界知咱台湾的厉害。今年才23岁宜兰的少年家啊，叫做肖仁明，伊用歌戏戏台型的鸡卵糕，伫咧今年度参加泰国极限多姿赛挑战的比赛，摕到银牌。肖仁明伊嘛讲，刷落来希望功夫会当愈来愈煞拍，搁做搁较济咱台湾传统文化主题的作品，推广到规世界，互大家知影讲咱台湾传统文化迷人的所在。目睭前这个男团的作品，伊面的表情、戏服拢真有路，戏台嘛做甲水当当。台顶的男女主角、整场的乐师、看戏的民众，甚至摕册牌啊、内卡尾咧看戏的囡仔，也佮有这个台后化妆的，准备要上场的演员，拢做甲亲像真的同款。23岁的肖仁明用这款让人感觉真出叫的男团作品，伫今年泰国极限多姿赛挑战赛摕到银牌奖的光荣。出世伫宜兰五吉乡的这个肖仁明，高中开始就投入这个男团鸡卵糕的创作。伊得奖的作品，对设计到完成，拢总开4个月的时间。干那一支这个戏台的亮跳，伊就开1礼拜来下功夫。翻行最困难的点就是，你一旦有了动机，有了灵感。你做下去，你可能就是2-3天了。还有最困难一点，就是因为台湾的天气很潮湿，你必须要去掌控、克服它的湿度。肖仁明讲，这个翻腾较困难的美角是伫安怎甲捏甲这个设计，对艺人蔡依林，同款是翻腾达人，勇敢对望，以下这个指甲、艺能两个无同的领域。让伊感觉真佩服。烘焙这一块，连我们自己本科是要去做这个，其实就不容易了。觉得蔡依林很厉害，她也是我学习的偶像。肖仁明讲，未来会制作较侪以台湾传统文化来做主题的作品，要来让人较了解咱台湾传统文化的水。记者综合报道。